市场十五号清晨第三度 PCR 采检，这回不像前两次全面普筛，而是针对热区区块框列先前验出三名阳性确诊的渔产区、瘦肉区以及市场四智会员工都要采检。看来现在根本没危机了啦，我今天应该会，今天我有信心应该。清零了。自治会长林盛东超有信心，淮南能清零。不过北市傍晚公布数据，淮南市场1675人筛检，有三位阳性，其中一例是酒案。市场的时候，我们就给他刷一下。北市也将推行一化入场机制，淮南、滨江、万大都先试办，透过悠游卡借接中央健保系统，能知道 PCR 结果跟疫苗接种记录。7月16凌晨开始拿悠游卡感应通行，每个人有要这个才可以进来啊，没有这个没办法工作啊。要抓潜伏确诊者，除了大规模筛检，北市还有监视器追踪、电信足迹核实、地图比对找热点，疫调难度越来越高。柯文哲认为是因为有些确诊者并不老实。坦白讲哦，去过阿公店的人，他也不会跟你讲说他去过，所以他每次那个做疫调会漏东漏西的。一旦找到热点，你知道哈，我们还跟忍者龟一样，还是那个。下水道里面检查看有没有找到病毒的 RNA。 平均筛检1000多人才能找到一个潜伏确诊者，北市要揪出病毒连下水道都不放过，力拼尽快清零，让北市解封回归正常生活。三立新闻李维婷、陈君杰、张